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郭姐姐。今天也是出门的一天，然后一会儿带大家去看个东西。你们看这是个什么？这是谁？我好眼熟。巨大巨大。这是小郭姐姐的发福对比照。我并不知道这张照片为什么会挂在这里，已经大概挂了有5月18号，我朋友给我发消息，他在恒隆见到了我。不过最搞笑的是，然后最搞笑的是，我的朋友们都在和这张照片拍照。好像忘了跟大家解释这是怎么回事了。跟一个摄影师朋友在这家店的一个分店吃饭，然后他给我拍了几张照片，有一张呢就被老板给拿走，挂在了这上面。在前期的时候我已经联系过他了，但是他说装修嘛就没办法撤掉，只能等到开业了，开业就不会见到这张照片啦。看一下我的朋友们，很丑，不丑。这位是王嘉尔的老婆。这位是邓伦的老婆，这位是胡歌的老婆，我。这是我朋友她老公给她织的，刷一波酸了好吗？柠檬树下的我们准备来吃烤鸭了，烤鸭大家都能吃，但是现在在排队，好多人啊，巨多人。那个海绵宝宝怎么说啦？A few moments later， 给你们看它这个纸，好好看，刚擦完桌子。对，刚擦完桌子。我们现在点完菜了。带着藿香正气站在天安门前，显得挺矮。出门深吸一口雾霾的掉根中南海。大海碗的炸酱面得就着瓷瓶酸奶，问路不懂叫人的，我祝您出门就崴。看这地铁里的人被挤得是千姿百态，这地界虽然人多，但我依旧打心眼里热爱。甭管您是资深老炮还是哪国来的老外，举起后脑有范儿，牛逼北京精神永在。北京小妞大果然风流，人小志大不犯愁。北京小妞大果然风流，路见不平就敢斗。北京的大妞在街上走不逗悠，看那个姑娘在街边溜着手，还插着兜。她说她不想回家，回家不爱躺不爱趴，在沙发上瘫着，喊一声死哇嘎，我的妈妈让我早点回家了。2点了，我要开始吃饭了。烤鸭蘸白糖。好吃。么么哒。蜡笔小新手，那么不吃。王嘉尔老婆给包的京酱肉丝。先吃。你们吃虾头吗？虾头很香。我现在是端着盘子在这吃，感觉像是在吃自助。直播的时候，不是直播。我已经发朋友圈了，说大不老。这也是我的分享。提有我了。为什么？这是一个猪颈肉串。看我胳膊好粗啊！你从哪看的？我觉得这个肉串好吃。他是跟我分享了这个事情。这个肉串好吃啊，有点脆脆的。我知道了。哦，对你不能吃。没有，我可能把你屏蔽了。我跟我少数民族朋友说这个猪肉串好吃。你知道啊？我这一开始你要好点噻。很脆。不见。我的屏蔽你。椒盐玉米。和上次。我没觉得很好，我就发了一个。那哪个老师在电视里？我知道我跟他们不是人，是不是？对呀，我最早的时候跟他们
眼看到的是我，我把另一眼看到的是我，看不见我太小了。辣子鸡，好辣呀！吃辣的吃点这个桃胶，挺白，我忘了在哪吃过这个饼了，也特别好吃甜甜的。葡萄节，桃花胡桃露。什么？我多长时间没见你了？1个多月。甜甜的。你好天，过往和你的互动。他接了个活动，咱吃的那个杨国福，是吧？这个茄子好清口，对，是杨国福，吃的是省实验的杨国福。那时候在这个茄子有蒜，然后特别清口。我现在就和吃自助一样，然后东西都往我盘子里盛。发了一条语音，我说好吃。我在外边就不形容了。不要看了。我好喜欢这个茄子，调的好清口。影响没有？有影响吗？发了吗？小郭姐要吃粉丝啦！你喜欢吃啥？爱你爱你爱你！被你玩一玩。这是草莓罐头吧？好清口。老婆，我还想吃京酱肉丝。给你也点个赞。我不能给你支包，但我可以给你卷京酱肉丝。好的。王嘉尔就喜欢贤惠的女人。就喜欢会卷京酱肉丝的女人。认识了3年了，我们是15年，我们谢天津。不，我们还去了新强部呢。啊，新强部朋友圈你不知道我下面评论全是80块钱还不要门票对吧？看完戏可以直接玩了。但是我好像知道咱们那个宣传片拍的什么样。直接被我端过来了。好喜欢这个茄子。它这个茄子应该没过油，是蒸的。香菜又很新。我是他的圈内。要是加上加了，带你带你。我小孩，他几几年的？我天，天秤呢？你们小学的会吃。哇，这其实太辣了。你这挺故意的，才点热了才给他上的热呢。太好了，我卷一个，少卷点肉。你每次那种歇一气儿，继续吃。还不够吗？没加。咱们今天晚上吃什么？决定咱吃晚饭。今晚还吃啊？这还有个春饼卷合菜，它这个烤鸭饼不只可以卷烤鸭，反正就是单点的，一份是2张。面部表情特别丰富。那个蟹真是不难看。好吃。那些好看吗？好吃。我好几年前就说我不喜欢在这玩儿。我他也不喜欢我了，明白？我不喜欢放血。我都看过了，京城81号恐怖电影院。我觉得那是一个最难看，叫《可以去32号》。我看过，里边连个摄影师都没有，全程都是拿着个录的。对，里边基本上仿纪录片。3个人。哎，里边这个电影真的。还行。拜拜。白天了。我要走啦。